电车单踏板模式现在是大家讨论的重点了啊！正好今天来了一辆特斯拉，才2年不到，行驶了5万多公里，刹车出故障了，然后车主不敢开了。接下来我们跟他检修一下刹车啊，顺便看一下那个单踏板模式是个什么样的工作原理，它安不安全？出问题了是它引起的还是人为操作的？我现在试一下这个车的刹车是什么问题啊？车主说是刹车异响，他不敢开了，怕刹车片掉出来了。来，我去挂档，你去那个轮子听下声音。哎，我操！哇，好响啊！听到没有？车辆前后动的时候，只要踩刹就咔咔响啊！车主确实太害怕了。走，我们现在上举升机，看什么问题啊？这是铝合金的轮胎，还配这样的轮毂盖啊！其实我觉得这轮毂也蛮好看的啊，为什么要造一层呢？如果卡不住还飞出去了，也还有危险性，还又增加风阻了。哇，要是铁钢圈的，那加这个玩意，顶特斯拉的时候一定要加这个电块啊，要不然顶到电池包就掉了大了，得不偿失。不要因小失大，做事情要认真。OK。OK， 看好大的刹车盘呐！开了5万多公里，一点潮都没有。这门特斯拉还是做工还是用的蛮扎实的啊！这么粗的铝合金支架的，这么粗的铝合金壁的，刹车片这么厚，为什么会异响啊？难道在里面框了吗？这问题太简单了，一下看出来了。你看这刹车片的缝没有？就是因为这个缝。对呀，就等于刹车片卡在里面。等于说它不是太贴合，它来回会移动，移动就会有个冲击响声。我们从前面看更直观了，这个间隙这刹车盘往前面旋转的时候，当你一踩刹车，刹车片就上去了的，刚才也还有声音出现了，是吧？当你往后面的时候，它往后转的时候，它也会下去的，所以这来回一个冲击。这个问题太简单了，给它上点油就好了，打点润滑脂。上次有兄弟朋友说不能打油，我又不在这个盘上面打油，我在接触面、冲击面打油。这螺丝越松越紧了，肯定打了胶的，这么不自信的，看到胶没有？那是粉色的胶的。你最喜欢的颜色这？你螺怎么这么松啊？还是我力气太大了？这个上面没胶啊，打的胶还是紧一点。谁打电话来了？骚扰电话。太多了，把2个狗都给点吃，肉给他们吃一下。你看我碗里有几个肉。我再看一看你的脸。哇，这是铝合金的，好轻啊！刹车卡也是铝的，看刹车片掉出来了，在里面太松了，看到没有？它来回就会哐的响。其实还有一个原因呢，它这个泵卡钳是那个铝合金的，它时间长了之后，这里就磨得有潮，也会引起那个间隙过大。这片子看着蛮漂亮啊，还有这么厚，要不跟他换一副哦，赚点小钱。算了，良心过不去，还是跟他保养一下吧，安上去。上回有个兄弟说，他说那个刹车片上还打润滑脂，其实刹车片上面是有专用的润滑脂的。打润滑脂不是打这个面的，兄弟，我打这里的，打到这个面的和这个面，润滑脂磨得好丝滑，擦脸上更丝滑。丝滑那是男人喜欢的事情，我们又不喜欢丝滑。刹车片安上去啊，这里外不要搞错了，搞错了又要重新模糊。这个润滑脂是不能改变它的间隙啊，间隙还是有啊，但它应该是不会响了。兄弟们，我再补充一点了啊，我们这个东西是用它刹车片跟新的一样，然后就有一点点间隙，所以打点油。你别看到我的视频你按部就班了啊，修刹车的时候要因地制宜。比如刹车片磨薄了的呀，这间隙比非常宽的呀，有异响的，该换的一定要换啊，别到时候拿着我的视频去找修理厂，哎，老丁说打个油就好了，千万干不得啊。这边已经处理好了，我们把另外一边再处理就可以试车了。别人孝敬我的他妈全被吃光了，我还没开始吃都没有了。哦，原来是一口没给你呀。我再不吃也没有了，被干光了，好吃的很。下来吃东西的时候绝对喊你，前面你没喊他，他生气了。
踩一脚我听一下，说，好嘞，踩，好 OK， 落下来试一下。别让我上车，我带你去嗨。哇塞！现在试一下有没有响声了啊？没有啦。来，另外一边。不响了。不响了，好了啊。兄弟们，我们来看一下那个新能源车那个刹车系统跟我们传统的燃油车有什么不一样啊？这映入眼帘的，这就是刹车系统，这是刹车油壶、刹车棒，这跟传统的根本是没有区别的啊。然后这里有个到 ABS 棒来了，这也是没有区别的。这跟传统的燃油车就唯一的区别就是助力不一样啊。传统燃油车是靠那个真空助力器大力鼓来助力的，它这个改成电机加那个模块了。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更敏捷、更科技、更智能。即便是这个模块和电机坏掉了，它应该也是有刹车的，只不过刹车踏板踩得很重，给人误以为没有刹车了。用猛力踩的话，刹车还是有的。然后那个我们传统那个助力器坏掉了之后，它也是一样，要踩得很重才有刹车。那种传统的那个真空助力刹车和这种电车的新能源的刹车啊，应该都是安全的。说到那个单踏板模式，现在人们在议论这个话题啊，我觉得那个单踏板模式啊，这个功能是没有错的。因为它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傻瓜式操作，你脚踩油门，车就往前走，然后脚一松，它就立马停。这种模式虽然很傻瓜、很方便、很快捷啊，但我觉得只适合老司机。为什么这样说呢？老司机，你看平时开手动挡的，离合、刹车、油门还有挂档，搞得溜刷得很，是吧？从来不会因为碰到紧急情况而惊慌失措，反而有些新司机碰到紧急情况的时候，他懵了、少了，他脑子里想着去踩刹车，他那个脚从油门踏板上面移不到刹车踏板上面去，所以说这时候有些司机容易把那个油门当刹车踩，容易出事。他想踩刹车，但是脚没挪过来，还在加速。如果新手的第一辆车是电车的话，我反正不建议你用那种单踏板模式，而且我还建议你油门踩慢一点，等你以后那个技术练好了、熟练了，再用这种模式。我们来把这个特斯拉 Model Y 调成单踏板模式啊。首先停个保持，能量回收标准，能量回收自动受限启用，点开。我给你们操作一遍单踏板模式啊，注意我的脚和那个这类码数啊，一踩轻轻点一点的，速度就起来了。然后我脚拿开，立马刹停了的，晕得很。慢慢松，我看一下它能不能缓缓的停下。好，慢慢松，慢慢松的啊。好很多呀。这种模式就容易让人对这一个脚产生依赖，而忘记这个踩刹车了。这种模式我老司机不喜欢了，跟打游戏一样，这踩就走，丢就松，而且这还晕头。这种模式很适合我们这种新手司机呀。但是你有时候会搞忘记了，比如说你开个1个月，那中间的踏板你都忘记了，碰到紧急情况的时候，你都不知道踩刹车了，还不停的踩油门往前飙，往前冲，这容易出事故的。这种模式我开不习惯了啊，因为我一松油门它就停下了，我想要往前滑它滑不走。你慢慢的松啊，慢慢松一样还也会停啊。还是没有多开。这个坡上面都停住了，好像刹车介入一样的。你多看2遍，你肯定会爱上它的。我永远爱不上它，把我搞恶心了。